河南家常菜天花板，菠菜炒粉条，我只教一遍。准备河南特色趴地小菠菜，泡好的红薯粉条，鸡蛋3颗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起锅烧水，倒入粉条，水开焯烫30秒，把粉条烫软即可捞出。放入碗中，加少许酱油，开水，把酱油和粉条拌均匀备用。接着下入菠菜，焯烫20秒左右，烫软即可捞出。锅中油热，倒入鸡蛋，把鸡蛋炒散炒香即可盛出备用。油热下，葱姜蒜干辣椒爆出香味，倒入菠菜、粉条、鸡蛋，把菠菜、粉条、鸡蛋翻炒均匀。调味加盐味经鸡精，少许蚝油，把调料充分翻炒均匀。这道趴地菠菜炒粉条就制作完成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口味鲜美，可口又下饭，真是简单又好吃，赶快试试吧。